阿利都为科隆的解放铺平道路，科隆俱乐部做到了，并庆祝了新教练蒂莫舒尔茨 Timo Schultz 带领下的首场胜利。焕然一新的埃夫泽在2-0战胜 C 的比赛中表现出色，打得充满激情，但也受益于法兰克福队的自我削弱，而且不止一次。主教练蒂莫舒尔茨想要在第四场比赛中，在科隆替补席上投进自己的第一个三分球，而他所依赖的球队与1-1战平沃尔夫斯堡时的球队是一样的。正如舒尔茨解释的那样，这意味着莱茵兰人队再次在场上拥有5名22岁或以下的球员，这是一个有意识的决定。另一方面，法兰克福主帅迪诺托普穆勒在1-0战胜美因茨05后，不仅更换了2名球员，还进行了体系上的改变。斯莫尔契奇和什基里换下了帕乔、黄瑟廷塞和范德贝克替补，前科隆球员斯基里以他惯常的6号位出战，这也意味着 C 以4-3-2-1的阵型进行比赛，而不是像上周那样采用4-4-2的阵型。新加盟的埃基蒂凯最初坐在替补席上，